头戴帽子，刻意压低帽檐，怕被人认出来，偷偷摸摸来到娃娃机店，寻找下手行窃的机台。在一旁埋伏的远景看准时机，冲上前逮人。嫌犯先是假装配合，突然又起身反抗，双方一路扭打到店门口。原来外面还有一名同伙要帮忙接应他。嫌犯的车子当时就停在门口，44岁的陈姓男子进到店里行窃，车上还有一名黄姓共犯帮忙把风。当时一看到同伙被逮，立刻拿出辣椒水攻击，三名员警痛到眼睛都快睁不开，还是合力将两名嫌犯压制在地。本所同仁忍痛合力将陈黄二嫌逮捕归案，顺利侦破多起窃盗案，并当场查扣杀人机等犯案工具及毒品等赃证物。落网的两名嫌犯专偷无人看管的娃娃机店，过去犯下7件连续窃盗案，得手9万多元。警方锁定两人，15号跟监埋伏逮到人。只是两名嫌犯逍遥法外，以为彼此合作无间，再度犯案，最后还是落入警方手里。TVBS 新闻廖宗庆、黄静芬桃园报道。想扩大国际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。